干掉一个还有一个，希望少主还没碰到那个杀手，要赶紧赶到少主所在的村子里去，那里就是大元村了吧。少主，你千万不要有事啊。这是那个是杀手竟然死了，这是少主做的吗？现在的少主似乎失去了理智，那对金色翅膀莫非是蛮神体？先睡一会儿吧。中、蛮神之体乃上古盘古大神作化后遗留下的躯体，想不到竟然会在少主体内，莫非是我皇所为？据说蛮神体在觉醒的时候，要么成为救世之人，要么成为灭世之凶，看来我皇也是万不得已。不过少主若能以此蛮神体再次壮大我虚族，那血雨腥风又如何？我必会让少主走上强者之路。不要杀他们，不要杀他们，不要杀他们，不要啊！你醒了？我被那家伙扼住脖子昏死了过去，后面发生了什么事？我还是不要把蛮神体的事情告诉他吧，免得将来影响他的修炼。啊，我去了你的村子，把你从杀手手中救了出来，可惜村子里的其他人都被杀害了。大家都死了，我却救不了大家。如果我能变强，如果我能保护他们。想变强吗？我会帮你。你能让我变成强者？只要你能掌握我虚族顶级功法，自然能成为强者。你看那天上的流星，那便是这片幻视镜崩溃的碎片，不出三个月这里便会全部崩溃。我会在这三个月里把我毕生所学全部交给你。三个月？没错，之后我们便要离开这里，外面的世界非常凶险，所以这三个月我会非常严格地训练你，你要做好心理准备。快起来，我们要开始功法训练了。这也太早了吧，让我多睡一会儿。时间紧迫，你在这三个月时间里恐怕连睡觉的时间都没有了，赶紧跟我来，今天你要学的东西可不少。这里挺空旷，我们就把这里当做修炼场吧。哼，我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先修炼什么？我跟着陈二叔学过几年伏虎拳，有功夫底子的。既然有功夫底子，那你去先把那棵树打碎。开什么玩笑，我只是个普通人，怎么可能把树打碎？你连试试的勇气都没有，以后如何成为强者？你可是虚族皇子，体内可是孕育着皇族的强大力量。好吧，莫非我的皇族血脉真的有强大能力？疼死我了！什么皇族血脉，根本不管用吧？看来少主的蛮神体并不能强化平时状态下的肉体，要从最基础的地方开始修炼。